大家好，我是魔术飞哥，今天带来一个魔术，教大家非常好玩。注意仔细看，这边有个戒指，这边有个丝巾手帕。接下来呢，我把这个丝巾手帕放这边，线完全放这边，戒指没有任何缺口，无法啊直接放进去。接下来呢，不可思议的事情会即将发生。我们直接把丝巾手帕呢放这边，戒指放这边，我只要施展一些啊魔法的粉末，仔细看，魔法粉末施展一下，不可思议的事情发生，三、二、一。会发现呢，戒指呢直接就穿到了这里面。究竟是怎么做到呢？我们现在呢就进入这个魔术的教学环节啊。究竟怎么做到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其实变这个魔术非常非常简单，奥秘就在这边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戒指呢是一个可以开口打开的一个戒指，给观众看确实是一个普通的，观众也不可能发现机关在哪里。那这时候呢，我们只要把这个丝巾挡住的时候，把这个戒指的缺口在这个地方把它按压进去，一瞬间呢，我们就会发现呢，戒指呢就跳进去了，非常非常好玩的一个魔术哦。